好听就要再唱一首歌，对不对？谢谢。因为我爱邓丽君小姐，我喜欢她的歌，所以我会一直把她的歌唱下去，让更多的人可以听到她的歌，给更多的人带来快乐和回忆。谢谢，希望大家能够支持我，喜欢我。下面这首歌，希望大家能够跟我一起唱，好不好？再见，我的爱人。